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第一名。希望这次影片没有过时到那种程度。相信大家最近一定知道，在 Netflix 上面非常红的《鱿鱼游戏》。那不管你是看过还是没看过都没有关系。这支影片呢，没有什么太重要的剧透，然后也绝对不会影响观看体验，所以请大家放心。那我们今天要来做的就是红遍网络名界的碰糖。阿登呢？阿迪是，这哇换错台了，麻烦。哎，奇怪。哎，灯也打不开，是坏掉了是不是？啊，不对，我把钱全部拿去买 Netflix 跟手机了。我之前在路上是不是捡到一个？这到底是什么啊？哎，打打看电话好了。喂，你好。我要参加这个章鱼游戏。啊，对，哦，我叫埃里克，哦，不用地址吗？好，谢谢。谁啊？哎妈，你知道最近在看那什么东西吗？章鱼游戏啊？不是啊，是鱿鱼游戏。哎，不不，哎哎，不是，是鱿鱼游戏。哎哎，不是啊，哎，写错了啊。看屁哦！啊，扑梗扑了那么久，终于好了，没有错，我们就是要来做碰糖。那么，我们先来看看我们需要什么材料。这个不是。那首先呢，我们需要一个汤匙，我等一下再去拿。那再来呢，就是小苏打粉，然后这两种糖我不知道用哪一种啊。它是说它要白糖，但是我担心那个颜色可能不太好，所以我也买了一个二号砂糖。然后再来就是模具，那因为我找不到圆形的，我等一下家里再找看还有没有。那如果没有，我就用这个。鸡尾酒杯代替一下，然后这里是一些其他的模具这样子，那没有错，我们就是把这模具盖下去，然后一样我们用牙签来试试看能不能成功的，然后把上面的图案刮下来。那不知道为什么要刮下来的呢？有时间可以去看一下那个鱿鱼游戏啦，我们就准备来火烤。各位，那我们这边试作品一号长这样，我们没有测量的东西，所以就随便配一些水啊、小苏打跟那个砂糖。那我们现在放到这边来烤，我听我说2到30秒啦。好，各位，一号成品大概失败了。那我们现在又找到另外一个做法，还是说不用水啦？那我们先把2匙白砂糖。先融化成糖浆，然后呢，我们再加小苏打粉。那我们照第二个教学网站的说法来做做看。各位，我觉得好像失败了。哎，那个烟雾检测器，你不要，你等下不要洒水哦。好像不太对，真的是很厉害，可以做出这种东西，我以为很简单的哎。
OK， 那最后我们成果出来的烹糖是长这样子，看一下，看起来看一下吃起来是不是有好吃哦？来啊！啊！哦哦，上焦了！各位，现在是我的不知道第几次尝试哦。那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呢，它这个已经起来了，然后这个模具还在上面，那它没有完全陷到底下。那我等一下把模具拿起来，看看这一次到底有没有成功。好，所以我刚刚在用模具过程中，上面它沿着缝隙裂掉，但是我觉得它成功了。我觉得我可以我相信大家刚刚应该有看到手被烫伤哦，这边是再次提醒大家，这个一定要注意安全，然后小孩生命一定要大人陪同，然后不管小孩大人都一样，一定要注意用火。对，好，那今天的碰糖制作大概就到这边了。那虽然我没有按压形状，也没有把形状取出来，但是做出来其实已经有模有样了哦，吃起来也没有烧焦味，甜甜的。那它的确，它预热的时候就真的就会融化，它现在已经化掉不少了。那做法简单，但是真的你需要试几次才可以掌握到精髓哦。那大家也可以在家试试看，我会把我看过一些我觉得比较可以的食谱放在下方。既然我已经掌握了制作碰糖的技术，那就表示呢，我距离要按压形状或者是取出形状都不是什么难事了。所以，请让这支影片破10个赞，那么碰糖续集之后就会出了。那我们就下一集再见，拜拜。真的透光了，哇！